到昨为止，台湾已经连59天无本土病例了。这疫情指挥中心特别邀请到倒球的好手江宏杰来做防疫的大使，宣传落外防疫的方法。若大家嘛了解，阴暗就要来起价咯。指挥中心特别拜托大家，尽量伫网络顶来拜拜，安尼妈祖婆嘛会较放心。 这几天并没有新增的病例。中央流行疫情指挥中心又有好消息，除了讲连续59天无本土病例以外，即马伫病院隔离治疗的剩5个人，而且状况稳定良好。不过记者会顶悬除了红叶5月天，还佫加一个缘投送。恐怕我们几个都不够吸睛了哈，所以我们今天特别哈，我们这节特别请哈。 江宏杰来替我们代言。倒球好手江宏杰，伊变成是防疫新生活大赛，甲咱讲要怎防疫？最新的防疫新生活的一些最新的政策，那希望就是大家都可以很平平安安、健健康康。江宏杰佮录一段足够水的宣传影片，甲你提醒讲，享受生活的同时，嘛唔通袂记你爱挂喙罨，维持社交距离。但是足侪人关心的大甲妈，今仔阴暗特别起价，开始9天8暝的绕境。中央流行疫情指挥中心这方面表示，信徒期待管理上确实是有困难。目前的规划是只有他的工作人员跟正头来参与。 那每一天他参与的人员，他都会做记录。要专教底跟那个摸神教的部分，他们会尽量去做一些维持跟规划。就是讲足侪信徒会追随，无保持好社交距离。指挥中心一再呼吁，希望大家会当利用直播，佮有网络顶悬拜拜。除了讲会当互妈祖安心以外，嘛会当真正保护着家己的健康。